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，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次回塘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雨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客官，您下次再来的时候，我再跟您细细道来。哎，客官，像我李莫愁当年在京城，也算是闺房四秀，琴棋书画样样皆精，鸡毛蒜皮无所不知。谁知道这小小的花满楼，这偏僻的三国交界之地，竟每个人都言语乏味，缺乏情趣，都不能懂我高深的文学艺术和浪漫古典主义情怀。天妒英才，天妒英才呀！小二，小二哥哥，小二哥哥，来啦！小二，小二，哎呀，气死我了！哟，秋月妹妹什么事儿发这么大火呀？跟姐姐细细道来，姐姐替你分忧啊。秋雨姑娘，我来了。哟，你还知道出现啊？你知道我叫你多少遍吗？等你多少时间吗？你不是说时间就金钱吗？赔钱！赔钱？秋雨姑奶奶，你饶了我吧，我这不是楼上楼下的忙吗？别人的生意是生意，我的生意就不是生意啊！瞧你长得鼠目贼眉鼠眼的，肯定就是个色地小人。好，姑奶奶，您要什么？我现在就去拿。哎，她现在肯定是您要什么？一壶花马楼4碟长嘴猴豆干，酒要有西医来的月光杯，装壶豆干要有景德镇的白玉瓷装盘。遵命。对了，你过来，过来呀！你今天这个脸腮愁红，又眉乱跳的，是不是左眼也乱跳啊？哎呀，贴嘴神算呐！我今天早上起床的时候，我的眼睛跳，这左眼皮啊跳得特别的厉害。都说左眼跳财，右眼跳灾，我是不是要发财了？祝你的春秋大梦去吧，你呀，要大祸临头了。秋雨姑奶奶，你赶快帮我解解呀！那你还不快去？我的酒呢？我的菜呢？去！哎，我的酒东西快点！秋雨，你真的。我领什么钱？哎，怎么少了一块？花姐，花姐，花姐，干嘛呢？烦死了！赶紧招呼客人去。哎，花姐，你要是有什么烦恼呢，一定要告诉莫愁。莫愁自幼饱读诗书，也算是懂得一些圣人之道。在京城啊，那些姐妹们有什么家长里短的男欢女爱的事情呢，都找莫愁。只要听了莫愁的劝导，他们再也不烦恼了。是啊，都被你烦得不敢说了。哎呀，花姐不是这样的，你且听奴家细细道来。赶紧去忙去，我这算账呢。
哎，这算账的事情可以留到以后的吗？算的是你们的工资。哦，那我就长话短说，花姐，你说这个秋玉算命到底准不准呀？我看他年纪轻轻的张口就来，会不会是胡说八道啊？这秋玉啊，要不我跟你细细道来，你工资下个月一起发。不用了不用了，其实我也没那么想知道，我招呼客人去了。唉，表姐，小公主啊，前年你私逃出宫，说要去西域学习星座算命。我和几位姐姐费尽力气帮你请来了西域神婆苏珊米勒氏，前来教你排星盘、算星座。你安耽了1年，去年你又私逃出宫，说要去应天竺学习塔罗牌算命。我和几位大王商议，派兵攻打了天竺会馆，抓来了几个天竺神棍，好不容易将你留在了宫里。现在你又要学什么？你说啊，姐姐帮你去请。不是了，表姐，人家长大了，不是小孩子了。你人高马大，个子比我都高，当然是长大了。可你还是小孩子脾气。不是啦，表姐，我的意思是，你长大了。我早就劝你不要整天坐在那里算命看书，要没事多出来走动走动，骑骑马，射射箭。你看你现在身上都是肉。你才多是肉呢。是啦，表姐，我跟你说，我前几天看到西域传来的书籍，里面啊，西域的少年为了爱人横渡大江，然后淹死在河里的故事。所以我就在想啊，我的爱人会是什么样子？咦，笑死了！哦，掌柜，我们家小公主怀春啦。你才怀春呢，你们2个全家都怀春。小公主啊，此乃人之常情，没什么好害羞的。我呢，就是在你这个年纪嫁给你姐夫的，你姐姐呢，也是在这个年纪嫁给王爷的。你别担心，我们呐早就给你安排好了一门亲事，等你生日一过，那边就会来提亲，我们会让你嫁一个跟我和你姐一样的好夫婿。姐，我们都愁死了，我才不要呢！一个个都一脸凶相的，还眉心发黑，人不人鬼不鬼的，没有一个能上中的。你可不要胡说八道啊！你听话，跟表姐回去，去宫里呢享受荣华富贵，等时机到了，找个好郎君，保你幸福一辈子。我才不要呢！我要自己找我的如意郎君，我要找一个帅的，体贴我的，爱我的，然后还要志同道合的，我要找天下下最帅的。小公主啊，你听表姐跟你说，帅有什么用呢？又不能当饭吃，又不能掌天下大权，又不能……我不管，反正我不要包房婚姻，我要自由恋爱，我要自由恋爱。秋玉，嘿，表姐，你刚刚说什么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个鬼丫头真不让人省心。掌柜，在。你即刻跟踪而去，暗中保护小公主。这。看你们看，没见过帅哥啊！老板娘，来酒。哎，好嘞，夏莲啊，上酒。哟，这位姑娘，不，这位客官，您这是？老板娘，有什么好酒好菜都上来。好嘞，小二，上酒上菜。这位客，神经病啊，这是。嘿，
菜准备了，赶紧上菜。您别急，我去催催。这店怎么回事啊？只有你伴身旁。月下嬉戏笑聊，一笔到两情长，杯酒浓月光。给我。这位兄台，我没有这个爱好。这个哥，看你面目清净，你起气了没有？生子了没有？起气了也没关系，生子了也没关系。你在这份上，人家想了这兄台，你能放尊重点吗？尊重？哎呀，什么尊重不尊重的？我看你面相这么好，天庭花园，地阁宝马，莲藕垂肩，双手过膝，好帅！说的得是大猩猩还是硫磺叔啊？不要在意这些小细节嘛。你面相这么好，你娶我好不好呀？你娶我吧，你娶我嘛，你别跑呀！兄台，你我都是男人，怎么能谈婚论嫁呢？好气死了，兄弟！知道也有可能，但是我那是真不好那口。哎，你别跑呀！我的老公跑了，你别拦我呀！花姐，我每次送豆干都会少一片，原来是被你偷的呀！误会，误会。误会，花姐，我每次送豆干少一片，你都会扣我钱，现在该把钱还给我了吧？哼！谈钱啊，伤感情。谈钱伤感情？哎，花姐，我的感情已经受到伤害了呀，你是不是该拿点钱给我补偿一下？哎，花姐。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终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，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留恋牵挂。离人笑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，留来恨难辨。缘来缘去，去不散心呀。薄雨看透，透不过红纱。踏雪寻遍，寻不见他。踏雪寻遍，寻不见他。白发催人老，多年前种下的情莲，摇摇曳曳，一如你笑颜。迷雾茫茫，你的身影找不到，走过你的心。